有大葉有細葉的紫薇的、啊、所以很漂亮的花，我們都很喜歡花，拍下花花草草咯，藍天白雲又漂亮啊，我就說拍到的照片很漂亮啊。這裡我們有觀鳥塔，符呢就是野鴨的意思，這裡都很多野鴨啊、鹭鳥來這裡棲息的。我們早期這裡是一個荒廢的果林，做了一些生態修復的工作，打造油性水岸啊，這裡又開了一片連片的紫薇花，大概花期就到7月底左右的。